佛罗那言：我以如来宝觉圆明真妙尽心无二圆满，而我习遭无始妄想，久在轮回，今得甚称，犹未究竟。世尊，诸妄一切缘灭，独妙真常。敢问如来，一切众生何因有妄，自彼妙明受此轮力？这段经文，佛罗那是什么？就是满愿，满愿，愿力的愿，就是满愿。就你念念之间要懂得根本原心本性是满愿，所以那是那也是富贵处，所以富罗那也是属富贵，所以富罗那懂得真心的根本的最圆满最具足处，所以他能够说法，他叫说法第一，叫富罗那，所以他第一个字就是富。罗那是什么？念念见次圆满，而且能打比，叫那，能打比是心性的德名，心性的自信的名。他虽然在这个上面，你在这个作用上面，你看到你懂得自信之中的圆满这一念作用，是依谁而说的？依佛说的。你不懂得觉性，怎么会知道自信圆满呢？所以他一定是跟谁对话？跟如来对话。所以他说：“我与如来，如来宝觉圆明，这个宝觉，这个心中的至宝，这一念心中根本的具足圆满富藏圆明。”真妙尽心无二圆满，在现前是根本无二，虽然现在叫做见已见缘，虽然觉与感觉其实都是无二嘛，对吧？而我习遭无始妄想，久在轮回，凡夫都是什么？什么叫无始妄想？根本没来没开始叫无始，还真有个开始，表示还真有一个因缘叫开始，哪有一个因缘嘛？觉性就能够现出种种差别，现出差别就是觉心啊。现出差别时是觉心，你不认觉心才多差别。但事实上，全体差别就是觉心，也不是说那个差别有多少过旧，你没有差别还不叫智慧了？镜子不能千变万化叫镜子吗？那你躲在千变万化不认镜子，是镜子的错吗？是千变万化的错吗？所以那叫无始啊。妄想，那个妄就根本不知道怎么来的，突然。但事实上是怎么来的？就是你独妙真常，你根本就是真心现前，真心现前，反复作用就是随种种缘起嘛，那就是妄最初的妄。但是懂得觉性的人，这全体显得的妄，它是更让你什么？更让你明白什么叫真嘛。所以你在觉性之中，它也非这个真，也非那个妄，现前处就是那个妄，所以更让你明白什么叫真嘛。所以在真跟妄中，你真的念念之间是守住真常嘛。所以你一不堕那个真，你天天因为你知道它一定能够现妄，所以你妄你一定不住，念念担当千变万化。那你知道那个妄化的妄，那种妄缘，那种氛围，那种气氛，那种混，好像浑然的那种迷魂，那其实就是真嘛。所以你就在那个浑然之处，你念念，你根本不必躲开它嘛，你常住真嘛。这个心中圆满叫做真常啊，不是说真的还有两个心来回来回去啊。所以独妙真常，久在轮回。今得甚称，犹未究竟。虽然佛罗那已然得到甚称，他毕竟没有证大圆，就是走到毕竟觉，所以得未究竟。所以他在一切道理之中，虽然他已经不惑了，但诸妄一切圆妙，诸妄其实一切圆妙，就刚刚讲，他就是真心本性嘛。那妄心就是圆妙，你知道将来怎么破妄？你知不知道行者将来怎么破妄？你知不知道众生将来怎么破妄？你知道吗？破妄不是有个妄？把它破掉，不要就破妄。破妄是，你知道原来就是根本就是真，就破妄。你知道它根本是真实，你不必离妄，你反而要借妄显真。在镜色上面都是妄，你但是你看到镜色就知道镜子在哪里，不是吗？要这样先学会这样子反观，久而久之，你借一个物象给自己一个明目反观，你将来反观的作用，因为都是你觉心的作用嘛，你就熟悉，将来你就会反观于觉了。所以过去我们刚开始在茅棚的时候，就一手摸热，一手摸冷，就会怀疑，那我的决心到底是冷是热，对吧？我这只手拿掉摸冷时，我决心现在变冷；这只手拿掉摸热，现在是热。我冷热同时摸都是冷热，那我决心到底是什么？刚开始你搞不出来的，其实决心什么都不是，他一定明白一切，只是最后你会明白，原来决心根本无相嘛，你干嘛一定要硬给他个名字，他是什么？那他才能觉啊，
所以最后训练到最后，不是说你在这个冷热上面，或者是冷热同显时，你得到什么解释啊？而是你这样熟悉，每天的观察时，你突然明白时，才知道眼前叫做妄作、妄执。那过去那个妄作你不认啊，现在你人明白妄作时，你心里就稍微有点底定了，再也不相信佛法与你很遥远。你懂得，因为你相信心性都在眼前啊，你就会明白你正不正，你想不想正都在，你还会怀疑吗？你想不想正，而不是那种修到最后你自己都不知道哪一天才开悟啊。你明白性的人，他根本不在哪一天开悟上面计较了，他只是担心，只在自己明白我用不用心上说的。用心就是嘛，哪有什么开不开悟，打妄想。真的用心的人就是这样的，所以什么相就是什么，什么法就是什么相。所以就在这里，他所以叫做犹未究竟，世尊诸妄一切圆妙圆灭，他根本圆灭，现前时就是圆满。生生灭灭，你根本不住叫圆灭啊！独妙真常，从来不是独妙真常。但是敢问如来，一切众生何因有妄，自蔽妙明，受持伦理。那一切众生，其实富罗那他是大权示现，他问一切众生，因为他都是讲法的人，何必说一切众生何因有妄？决心现前叫众生嘛，众生就仿佛就带着如是妄嘛，就带着如是妄嘛。镜子现色，镜色的时候叫做镜子现出镜来的时候，镜子现镜叫做镜色，镜色就是众生的随缘的，因为到镜色的名字上就仿佛好像有种种差别的缘分嘛，那种气氛是黑是白，有差别的气氛，你不明白那个差别的气氛也不叫镜子，那你会明白那个差别的气氛，其实就是真镜明性嘛，真镜子的明性嘛，明白性嘛。那你会在这个明白性中，但是它会让你明白差别气氛的、啊。但你看到差别气氛时，就算你不堕，那眼前不就有一个浑然好似的差别气氛吗？那也是妄啊。但是你知道时，那全体就是真心所现的、啊。你众生现前的时候，就是带如是相嘛，就是带执啊，就带如是相啊。你将来看到心性呢？你就是什么整体众生，你根本不要让众生，就是你这个心念随缘众生脱去业力。你明白觉体时，是众生这跟这个业力，因为它就是这一体上带这个执的，你这一个业力跟这个同归觉体嘛？为什么？你是在帮众生脱去那个业力吗？众生现前就是这么做，它不是业力，后面还有一个业力叫做做。假如你还是这样的解释的话，你心里还不明白什么叫做法，你还在妄作。你真正明白心时，你就知道就像镜色，你需要在镜色上面除去妄想吗？不必要嘛。你只要知道是镜子时，镜色跟妄想同归净体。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啊？这叫什么吗？待业往生。那是明白觉体，你明白那无量光。所以现在还有人一天到晚解释什么样待业往生。啊，我有带业往生，所以我要做恶的话没关系，将来去阿弥陀佛那里，我还带着业走。那你怎么叫往生？你还堕在众生相上面，你就根本一点决心都没有，你还自蔽妙明，你能往生吗？你现在懂得原来众生相其实就是那个业感，那个虚妄。你念念已经明白道理，虽然还没有，你还没有走开众生的势力，但已经明白道理了，已经有一分在觉体上的余光余温，但这一个余温已经能够摄什么，你念念就是这样的回头的，叫待业往生了。你要解释错了，你就根本不知道那还叫待业往生啊。你还有一点在众生相上面，你根本自蔽妙明，你看不到啊，你根本往生不了，你看不到你的佛国净土，看不到你决心领域中的种种情境，叫佛国净土。那这种道理，你说什么人怎么会明白这种道理？真正佛门下手的人，在心性上下手，依照祖师，依照诸佛古德祖师的道理，你念念之间你就能够明白吗？你要怀疑不待业吗？你待业往生，你一看到任何念头，你根本不必在业力上断。我只要明白无量光就回来，那叫待业往生。你最初发的因地心中都已经是如此了，都已经这样明白了，将来必证果地觉，
看得到西方极乐。将来你看到一些感受时，还是感受的娑婆吗？那叫佛国净土，一样青色青光，黄色黄光，佛国净土。所以那个叫做为什么在这里啊，为什么什么合音有望自闭妙明受此伦理。